用20块钱的电动螺丝刀拆998块钱的电动螺丝刀，我感觉这就是对它的侮辱。售价998元，鄙视电动螺丝刀的天花板。咱们开箱试玩拆解，看一下参数：21700锂电池，容量5000毫安，扭矩0.08至0.25牛米，转速850至950转每分钟。人体工程设计，食指是正转，大拇指是反转。这是市面上唯一的一款笔式充电无刷螺丝刀，重点是无刷电机。配件有专用底座、特尖镊子、卡针、9个皮头和一个毛刷，还有一个磁环。看一下天花板的设计，皮头自带锁紧，磁环放上去完美契合。都这个价位了，同心度就不用想了，100%的完美。还有真真正正的刹车功能。Type-C 充电口3档扭力调节，一档0.08牛米拆装手机螺丝，配合刹车功能，永远不会再划碎。3档0.5牛米，比较适合拆装笔记本。这正反转按钮设计的怎么用怎么顺手，哪儿都好，没有不好的地方，就是价格很不友好，998，也就华为售后用得起。这是华为售后定制的专用款。接下来拆解，看看天花板的内部做工用料到底怎么样。用20块钱的电动螺丝刀拆998块钱的电动螺丝刀，我感觉这就是对它的侮辱。21700的电池，5000毫安，可更换设计。撬下反转按钮，然后就要从这里拆了。严丝合缝，肯定是做不到无损拆解了。作为工具控的我真的心疼啊！算了，还是硬撬吧。一根排线，还需要把 LED 灯给拿下来。现在应该可以整体抽出来了。无刷电机留在了里面。先看这部分吧，它的控制板。看一下主板 ，Type-C 充电口过来之后是充放电管理芯片，英基芯的 IP5219，最高支持2.1安。然后是2个合金电感，这个55330是德州仪器的直流稳压器，还有一个小冒丝管。主控是意法半导体的 STM32。看一下开关按钮的质量。背面开关按钮 DRV8308，这是德州仪器的无刷直流电机控制器。这边3个固态电容，3个冒丝管，配合控制器驱动无刷直流电机。这里有一个贴片保险电阻，然后还有2个电流采样电阻。意法半导体、德州仪器、英吉芯都是大品牌的芯片，这是998应该有的表现。再来看这个无刷电机，控制线就有8根，还需要撬。这塑料环拿不出来，底下有3个螺丝，还需要拆皮头，撬下卡簧。2个小钢珠，这2个钢珠最容易丢了。现在塑料片可以拿下来了。黑色的是无刷电机，银色的是齿轮箱。看一下主轴，这间隙控制的真狠，纹丝不动。纹丝不动啊！这货可能是用液压机直接压合在一起的。再试一下。刚刚问了一下厂家，这货它确实是用液压机直接压合在一起的，没办法拆开，只要拆开就报废了。它里面也是行星减速齿轮，不过齿轮是 CNC 机加工的，并不是粉末冶金。CNC 机加工成本高，精度也更高，单这一个电机模组就要300多块钱。手机维修工具，这算不算天花板级别？只能说华为售后太奢侈了。就到这里吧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